今天阿当工作的地方是在 Ferntree Gully， 起因是这2周墨尔本太冷了，大家都纷纷开始开暖气了。而有一个客户在后台私信阿当说 ，Gas heater 一打开，家里一股子糊味，问阿当怎么办。其实澳洲很多老房子都配有供暖系统，但由于很多机器和管道放在屋顶或 subfloor 里面，就算使用功能还存在，但由于清理起来非常麻烦又年限已久，经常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卫生问题，甚至安全隐患。比如打开后一股烧焦味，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阿当真心建议，趁着维州这波空调补贴，快点申请置换吧。没有任何家庭收入要求，只要满足上面3个条件都可以申请补贴。服务流程也非常简单，完成线上咨询、上门勘查和协议签订后，接下来就是安装了。安装当天，安装团队会先和房主确认好所有内机、外机的安装位置，安装过程就不多拍了。今天是一拖5，安装时间也需要蛮久的，直接看安装后的实拍图吧。好了，今天结束了。阿当再次提醒大家，一旦发现暖气设备有使用隐患，别再开了，要么维修，要么换空调，不要有侥幸心理哦。